第二十六题，某物体做自由落体运动，请问加速度与时间关系图 AT 图应该为下列何者？我们知道自由落体运动是一个等加速度运动，所以 AT 图的加速度要保持不变。图里面只有选项 B 的加速度 A 是保持不变的，所以第二十六题问我们说 AT 图应该为下列何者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B。